新竹县有一名仁瑞的丧礼上，因为丧事处理产生不愉快，哥哥遭到弟弟和他的儿子殴打推地，头部重击地面，当场昏迷，送医人宣告不治，让家属实在没有办法接受。 画面上可以看到，两个人不断吵着，一名男子的脸上挥拳，男子倒地后还继续殴打，直到其他人赶了过来，这才停止动作。事情发生在新竹县一名百岁仁瑞的葬礼上，一对父子与前来帮忙的哥哥发生口角纠纷，父子在灵堂上直接对哥哥大打出手，过程中哥哥失去平衡后倒地，没想到儿子竟然要他起来，并表示还要继续打。警方到场后立刻将他紧急送医，没想到最后哥哥还是伤重死亡。口角争执在过程中推挤，导致死者头部着地，送医不治死亡。那全案警方已经介入侦办中。 对此，死者儿子哽咽表示相当痛心，父亲就这样活活被打死，非常不能接受。我的父亲这样子被我叔叔跟侄子殴打致死，叫我如何能接受？情何以堪？真的实在是太过分了，绝对是刻意的啦。对啊，不然不可能出手这么重，活活的这样子打死。 然后倒在地板上，我堂弟还说起来再打，起来再打。没想到事后死者的儿子询问事件发生过程时，父子一概否认殴打行为，甚至想调阅监视器画面，他们都不愿意配合。直到最后公权力介入，他们才愿意调阅监视器。到底是什么样的深仇大恨，竟活活把人打死？这对父子终究要为自己的狠心行为付出代价。记者蔡怡杰、严日荣新竹报道。